你要相信，到最后你爱的终究败给对你的好。我们曾经追求那自以为是的真爱，觉得只要对他好，他是会感动的。可是你会发现，到最后你苦苦追求的真爱终究会被替代，可能是追求无果，或者另外一个人出现温暖了你的心，最后你爱的输给了那个对你好的。无论你有多喜欢一个人，最终都会输给那个真正对你好的。以前我不信，我总以为两个人足够喜欢就可以战胜一切。后来我发现我错了。很多时候你单方面的付出并不会等待对方的理解，反而是理所当然。一个人爱不爱你，你是知道的。他如果爱你，一定不会说走就走，更不会凡事只站在自己的立场思考问题。人都是这样，谁对你好，谁在乎你，你是可以感受到的。到最后那个陪着你的才是最爱你的。三，当你真正经历一段一味付出的感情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他只会掏空你的精力和耐心，其他的什么都给不了你。因为不爱你的人，你永远都感动不了。要记住，你对一个人的好，只有在他珍惜的前提下，才显得更有意义。四，也许经历过遗憾会伤心，但是之后我们会更明白自己想要的是什么。人总要向前走，我们能做的就是好好对待自己，然后再去接受新的感情。所有错过的都会成为记忆，而所有你爱的、你喜欢的，最终都会输给对你好的。真正的爱是不求回报，会懂得珍惜你的，所以不要去爱一个不爱自己的人，选择那个对你好的人。